这个希望把这个诗篇132篇做一个最后的结束嘛。这个在132篇我们已经说过，在这里停留了非常长的一段时间。那这个因为132篇可以说整个上行诗里面最重要也是最精华哈，这个可以说是内容最丰富的一段。那也就是上行诗可以说到了这边达到了这个高峰，清楚吗？你看这个经过132篇之后，133篇啊，是我们大部分人非常熟的一篇，就是看哪弟兄和睦同居。这一篇在我这个神的儿女中间，那一个知名度不小于第23篇，就是耶和华是我的牧者，对不对？但是呢，同样我们要说，这个能够真正认识133篇，看到弟兄和睦同居的人可能不多，因为你若是没有132篇和前面那些上行诗的过程，你会把诗篇133篇这个读到一个非常梦幻而不切实际的地步到最后你会很失望。那最后呢，总结在134篇。换句话也就是说，这个教会生活被拔高到一个地步，这里一般人他们不只是所谓的彼此相爱、彼此珍惜，像刚刚我们的诗歌说的，他们在地上更成为一般真正的守望者，对不对？成为一般在那里警醒等候主再来的一般人那你要知道，无论是133篇这一班和睦同居的弟兄，或134篇这一班在夜间警醒守候等候主来的人，这些人都必须是从132篇那样一种的这个教会生活所产生出来的，对不对？所以132篇可以是说很重要的一段话。那132篇这个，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纲要有4个点，对不对？4个点，第一个同苦难，第二同漂泊，第三同掌权，第4是同安息。我想我们对已经不会太陌生了，这一篇我们讲了非常多长的一段时间。那今天我希望做一个简单的总结，就是愿意让你看见，这里说同谁呢？就是指的同基督了。阿门。这里说同苦难，还不是说我与众圣徒同苦难，不只是这样我同漂泊，我与众圣徒同漂泊，我与众圣徒同掌权，我与众圣徒来同安居。这里的同主要还不是指的横向的这个同，这里的同更是指的那个垂直的，就是我们与基督一同。你要知道，在这个地上也有很多人他们为着同样一个目标同苦难，为着同样的一个方向在那里一同奋斗，对不对？比方说有一个人4年前还是8年前，就讲4年前，他说我们还差1里路，你们都不知道，他不是讲了一句很有名的名言吗？他说我们，你看我们在果然年龄层有差距所以我们就会心一笑，他们都搞不清楚有一个人悲壮的讲一句：同志们，我们离目标也不远，还差1里路。这1里路今天终于达到，对不对？那也可以说有好多人跟他可歌可泣的同拼斗了一番。你看大家还是非常好的，是吧？感谢大家，知道就知道，不知道也没关系。我就告诉你，即或在地上，很多人也为着所谓某种的理想、某种的这个所谓的愿景，在那里一直。但弟兄姊妹，你要知道，所有这一切它的价值都不高，因为它不临于基督，对不对？你要知道，只要不临于基督，这个地上的人，他那个同谋、同联合来为这一个目标打拼，到最后，我告诉你，所有人性的丑恶也都会在某种时间里都被显出来，对不对？还有，无论你在地上为着什么目标，你觉得多远大、多光荣、多有价值，等到主再来，所有这一切都要过去，对不对？没有一件事情能够有永存的价值。好，那你说有什么事是这样一个有永存的价值，值得基督自己先来为了这件事受苦难、受漂泊，经过漂泊，然后经过这个过程，他成为一个掌权者，最后进到安息呢？因为我们没有别的，只有神的家。我们人在地上天天像在座我们都是在职的，对不对？我们天天就是希望能够有一个好工作、好薪水，差不多都是盼望有一天我能够买一个壳嘛，对不对？就是我能够有一个安身立命的地方，对不对？就物质的方面，就是我的买一个壳，就这个
非物质方面就是精神层面，就是我希望有一天找到归宿，对不对？然后找到好的终身的伴侣，成立一个家庭。弟兄姊妹，你要知道，神把人造在地上，把这种的需求感放在人的里面，就是借着这个需求感来说明他自己更是一个这样的神，对不对？这样一位神，他在宇宙中无所不有，对不对？无所不有，他万有都是他的。但是呢，他何等渴望有一天，他也能得着一般人是能够体会他，是能够在他的心头中与他同心情的，对不对？成为他的家人，成为他能够在那里安居的这个一个地方。所以呢，为了这个基督来，他成为一个这个受苦难的人，成为一个漂泊的人弟兄姊妹，你要知道这4份我们今天说到的同，都是指的我们同基督，对不对？我们与基督同苦难，我们与基督同漂泊。有一天呢，我们就要与基督同掌权，并且与他同安息，对不对？好，那在基督来说，他自己先走过了这条路，清不清楚？弟兄姊妹，第一个，他自己先经历一个苦难，这个苦难就是这一篇诗所说的大卫的苦难。大卫就是表征基督，对不对吗？好，这位主他来到地上，对不对？他成为一个人，道成肉身来到地上，对不对？他来到地上，他生在一个卑微的家里，对不对？仅12岁的时候，弟兄们，你想想看，你12岁的时候你在想什么？你在做什么？基督12岁的时候，他与他的父母终于第一次有机会来到这个耶路撒冷来过节，懂不懂？这个12岁的小孩到了过节的时候，你想他会做什么？但是你想他会做什么？12岁的小孩在过节，你想他会做什么？4件事嘛，吃喝玩乐，对不对？不外乎这些，对不对啊？这个我们的主呢，12岁的时候非常特别，对不对？这个耶路撒冷，这个所有节庆中的那些喧嚣、那些吃喝玩乐，好像没有什么吸引。他就这个进到这个圣殿里面，在圣殿里面与圣经的教师在那里一面听一面问，在那里对答许多关于神这样的事情，对不对？3天之久，我真是很难想象，这3天他到底怎么？他不吃吗？他不喝吗？这是不可思议的事。他睡在哪里？对不对？然后每一天3天之久，那他的母亲也是非常特别，怎么会牵着一个12岁的男孩，对不对？而且他明知道这个男孩是不行的，对不对？怀孕的时候就知道，怎么会把这个孩子丢了3天才发现孩子丢了？这玛利亚若是一生有一个最危险的一个大的犯错，那我想就是这件事，这就是不可思议的。对，你这个孩子对不对？你也是生了一个独生的男孩，对，你不会把你的孩子忘了3天，3天之后才忽然想起来，然后跟你的弟兄讲，弟兄糟了，我忘了一件事。弟兄说你忘了什么？钥匙吗？还是汽车钥匙，还是回家钥匙，还是忘了带钱吗？他说不是，都不是这些都不严重，我把孩子给忘了。这个是不可思议的事情。好，那你看这个主耶稣3天被丢在圣殿里面，他忽然发现他的妈妈把他忘了，他爸爸也忘了，那时候还没有广播嘛，对不对？张晶小妹妹你妈妈的泡面没有广播，对不对？你想想这个换成是主耶稣，他不是就紧张了吗？他不是紧张，他怎么不紧张呢？对我哥哥，我有另外一个哥哥很有意思，他做了一个见证，小的时候大概那时候我还没生。那时候我们家上面还3个孩子，他跟另外一个哥哥还有一个姐姐，他们去一个大爷过节去那玩，然后不知道怎么我那个哥哥他比较大概可能一下就走失了，看一个摊位看路神然后嘴里咬着甘蔗看他表演看路神，然后看到才发现另外一个哥哥姐姐家人都跑光光了，他当场甘蔗都不要，把甘蔗一丢哇就哭起来。这个主耶稣很特别。他3天3夜，他完全沉浸，并且忘怀在这个圣殿的里面，与这些圣经的教师拉比在那里来谈论圣经中关于神家的事，完全忘怀，清不清楚？这个甚至到了这个地步，他的母亲回来之后，才在圣殿找到他，还有点半责备的说：“你怎么在这里让我们3天找不到你，让我们担心呢？”主耶稣这时候回答了一件事。这就是我告诉你，他在那里是有为着神家受。他说岂不知我当与我父家的事为
他的父是谁？就是天上，对，他就是等着12岁那天，等于是第一次他的小型的成熟，对不对？12岁，他有资格可以进到这个圣城去过节。他进到圣城过节，他所期待的不是去看许多的可能有什么节目或者有什么吃的，不过他就留在这个世界上，然后他巴不得在里面能够更多的明白父神心头的愿望是3天之久，他在那里一面听一面问，一面听一面问，到一个地步，甚至连当时在那里在场人都惊讶他的智慧。换句话说，他不是在那里问一些肤浅幼稚、没有深度的问题，懂吗？他都在那里问关于父神他要得着一个家那样一个有深度的问题，对不对？这里你就可以看见，他是一个与父神同心肠受的，对不对？他说我不愿意，我不进我的帐篷，对，我已经上我的床榻，我不容我的眼睛睡觉，不容我的眼皮打盹。主耶稣在地上没有家，他的家虽然不是富豪的家，是木匠的家，他总归也有个家，对不对呢？他没有自己的床榻嘛，对不对呢？他都忘怀了，连他父母都已经离开了，他都忘怀了。他一心所关注的就是父的家在哪里。父神今天你在哪里？哪里可以寻得你的安居之所，对不对？接着就是他30岁他成年之后，然后就开始过一个漂泊的人生，真的漂泊。他就连他地上的家他都不住在，他出来进食，对不对？3年半之久，他说这个人死连枕头的地方都有。他说天上什么无里有洞，天上的飞鸟有窝，对不对呢？人死连地上连枕头都没有，这就是讲他自己，对不对？3年半之久，弟兄姊妹，那个时候我跟你讲，主耶稣没有摩托车，也没有汽车，我也没怎么听过主耶稣骑个驴子骑个马，他唯一一次骑驴就是进耶路撒冷，其他时候都是走路的。在巴勒斯坦那种地方，周五晚上对不对？晚上我想是非常的寒冷，对不对？白天是非常的炎热酷热，他就是走路，到处去寻找。他寻找什么？寻找失丧的人。寻找他们干什么？开救济院吗？赈灾吗？不是，因为他知道这些人就是神要得着来住在他里面的神的居所的这个对象，对不对？神他说天是我的座位，地是我的脚凳，哪里是我安居之所呢？后面就说就是那些痛感邻里痛悔的人，我要住在他们的心里。对不对？神对天对地都对兴趣，都是他们。但是神渴望来得着人的心，使他能够居住到人的心里。我们的心是他最美的、最受吸引的安居之所。所以那3年半之久，我们的主是漂泊的人生，对不对？他到处去寻找，对不对？这里遇到一个瞎眼的，他医治他；那里遇到一个瘸腿，医治他；再来遇到一个怎么样的人，他又医治他，对不对？其实这都有属灵的表征，对不对？瞎眼的人不认识神，他怎么能来接受神呢？瘸腿的人，他是一个没有行动力的人，他怎么起来跟随神往前呢？诸如此类等等等等，对不对呢？所以你要知道，那3年半的时间，我们的主完全是一个漂泊的主，对不对？他遇见一个人就要把福音带给他，他遇见一个人就把救恩带给他。他遇见一个人，就要把神圣的生命分赐给他们。叫这些的人，他们的内在有一种的扭转，叫这些人成为一般让神来安居在他们里面的人。对不对呢？感谢主。经过这3年半之后，当然他在3年半这里所做的都是表征的事，对不对呢？这一切是怎么会转为实际呢？就是3年半之后，他借着死而复活。对不对呢？所以这里的第3段。就讲到他的掌权，一开始就说耶和华向大卫凭真实起了誓，必不反复说，我要从你本身所生的立一位坐在你的宝座上。这里我都不再多说了，这里你给我说过，对不对？这个所谓你本身所生的是什么？就是指的基督。这里的生是什么？就是指的基督的死而复活。对不对？这个对不起，都不能再重复说了，对不对？听懂没？接着我们的主从死里复活，这个复活就叫他能把他那个拔高的这个人性的把他那样的一个生命，带着神性的，在人性神性调和的生命
分赐到所有相信接受他的里面人里面，对不对？我们这些人岂不都是属灵的瞎眼吗？讲到地上哪里有钱赚，我们眼睛明亮；讲到地上哪个是工作，哎呀就有钱，我们眼睛比谁都明亮。但是讲到神，讲到基督，讲到神的旨意，我们完全像个瞎眼，对不对？讲到哎呀这个地上，对不对？哪里有什么事可以去得点好处，我们腿好的比谁都快。但是讲到属天的路，我们的腿就像那个瘫痪，对不对呢？感谢主，我们的主借着死而复活，他就把那个最高的生命、神性与人性调和的生命分赐到我们的里面。所以这是第3段说到他在复活升天里的那个掌权，对不对？对不对？实在那个掌权是对谁呢？就是执行在我们的身上。从前我们是一个不走神的路的，我们是一个不认识神的人，对不对？我们完全凭着己意，凭着己所好来拣选人生，走自己的路，对不对？现在感谢主，在神圣复活的生命里面，他在我们的身上带进了一个最高的掌权，对不对？好，最后就结束在这个安居同安居这个上次我们说过，那个安居就带进几项最大的主题。第一个就是这个15节我要丰厚的赐福于其中的粮然后第二呢，我要使其中的祭司披上救恩第三呢，要使大卫的脚在那里长出来，还有呢，我要为我的受膏者预备明灯等等等等。换句话说，弟兄姊妹，我们是不是当我们得救之后，我们学习来跟随主，我们学习让他在我身上来有一种属天的掌权之后，我们真觉得主我在神的家中得着真正属天的道。他们那个鬼灵姊妹在这里都能做见证，那真是跟我刚看到，他们一过见证都非常宝贵，对不对？所以我们以前都一样，我们以前对世界的事永远追求，永远干渴，永远不满足，对不对？但是感谢主，有一天到了神的家中，我以前是一个追求艺术的，对不对？这个也是一样，永远无止境的追求，然后无止境的轮回这里也是一个，对不对？都一样，无止境的轮回，这是非常好的一件事。每一次追求完都是最得意的时候，对不对？因为得着。但是每次追求完之后，也是最彷徨的时候，因为下一个目标在哪里？下一个目标，你做设计也一样，对不对？我做艺术工作都一样，每次完成一个作品，这是最得意的时候。我把我里面所要想画出来，画出来以后也是最虚空的环境。下一步怎么办？下一步做什么要做什么，对不对？从来没有一次有一个终结，没有安息。对不对嘛？好像你也是有兴趣考虑，对不对？好，感谢主。有一天我们在复活的里面享受到主，对不对？我们都能做见证，那个神圣复活的生命成我们最宝贵的粮食，让我们得着真正最高的满足，对不对？第二呢，因着我们这样有一种属灵的享受，我们整个的生活就有一种转换。这就是这里说的，他叫我们披上救恩披着的那件衣服。对不对？你看这个我们也能做见证，对不对？从我们这样享受主之后，我们的生活改变，我们的穿着改变，我们的言行改变，我们整个生活的方式改变，对不对啊？这次我不是去阿里山吗？有一个魔女上去做见证，对不对？那个孩子，你相信他以前是那样的人吗？那孩子，你还记得那孩子长什么样吗？结果你说朋友，我们这些节目都在这个部落格上面，以后就可以让他看看。我们在阿里山有一对母女做见证。不见得这个孩子以前几乎就是混帮派，跟发家这种什么混在一起，你看什么都来像个小混混，现在人模人样，真的。然后他这个有一天穿个西装，对不对？聚安会，怎么能不记得了吗？对不对？然后就街上碰到以前那个瞎混的一个那个鬼混的朋友，那孩子在那里刺青然后穿个蓝白拖准备，是不是？就想想看他，那这个他就跟他打招呼嘛，立香。你是不认得，你是谁啊？你怎么会变成这个样子？对不对？这是什么？这是他披上救恩，还不是说他的衣服就改变了，这还是外面，对不对？他的谈吐，他的整个生活模式完全不一样，对不对？谁能做到这个？谁能这样来改变？对不对？不可思议！这就是我们享受的饱足、丰富的复活的供应。我们要披上救恩，对不对？好，这个披上救恩使我们放在上面。我叫大卫的脚在那里长出来这大卫就是我们说以色列王征战的王，
所以这个角就是指说他的征战的能力他的全能，对不对？在这里长出来。这个，然后呢，我有的受膏者预备明灯，明灯就是为了短视啊。换句话就是说，弟兄姊妹，我这样的生活就把我们带到一个最高的短视。爸爸管不了，妈妈管不了，主能管。我还记得很有意思，我起了爱主之后，当然一段日子哇，生活改变。我们以前有的是让家人烦恼，所以那时候我爸爸还没信，但我爸爸还没信主，他已经为别人传福音了。那事情是。别人跟他传名，他是不接受。他说：“你们这些罪人需要耶稣，我不需要，因为他太标准了，不抽烟、不喝酒、不贪污、不什么的，他太标准。但是他会跟人家传名，他有一天啊，他在一个餐厅，那时候我结婚了，对，怎么会那件事这么妙？我跟我姊妹那天怎么会到那个餐厅？然后就看我爸爸，我姊妹比较，我们地球就是粗枝大叶，从来不注意。我姊妹一进门，等，你看，那是你爸爸。我说哪里？哎，对，真的是我爸在干嘛？跟他商场上的朋友在那吃饭，对吧？他们在吃饭，那我姊妹就说：“我们小心。”到爸爸后面偷偷听他在讲什么，你知道吗？好，我姊妹就是很好奇嘛，不会想这些嘛。我反正过去跟爸爸打个招呼，他说：“你看他讲，我讲那才妙了。我讲我们啊，他说走到爸爸后面，听他讲嘛，他正在讲这些。”他说：“你们家里啊，这个谁啊，这个孩子管得不听话的，管不乖的，带到教会来。”他说：“我的孩子啊，还要到教会去做360度的大改变。”你信不信他传福音？奇怪，你在干嘛？还没得救哎！啊，听你的笑出来，360度他就转回原位。但无论如何，弟兄们，你要知道，我告诉你，最高的掌权不是，对不对？最高的掌权乃是基督，神是复活的神，对不对？好，感谢各位主啊。那今天我想这样这一段我们就可以结束了。今天我们进到第二大段，至高的供应与弟兄同居。那这一段我才发现我们这个有一严重的漏失啊。133篇有3节，我把第1节整个漏掉。我们能不能把这个经文读一下？我先读第1节给你们听啊。第1节就是看哪，弟兄和睦同居是何等的善，何等的美。好，第2、第3节我们一起读好吧？这道理那上好的油浇在两人的头上，流到不去，又流到他的衣襟。对，又好等了。以别人的甘露降在锡安山，因为在那里有耶和华所命定的福，就是永远的生命。所以同样这里的纲目要稍微补一下，调整一下。这个原来的1、2变成2、3啊。然后这个要加那个1，就是2就是上好的高油，3推门的甘露，1是什么？就是善美的荣景，因为它是何等的善，何等的美啊！荣景，光荣的荣，景色的景，啊，看到弟兄和睦同居它是一个荣景，一个非常美丽的荣景啊，是何等的善，何等的美啊！好，那这里就给你看见，借着这个132篇那样一个过程，那样一个荣耀过程。这个就把我们带到133天啊，我们就经历享受那个至高的供应啊。然后呢，这个供应带给我们这个，或者这么讲，这个供应在哪里呢？乃是在弟兄们，在基督的身体，也就是在神被建造的家中。但是另一面呢，也是这个供应把我们带到那个建造。这件事相辅相成的，清不清楚呢？好，那第一个，这里说到善美的荣景啊，就是看啊，弟兄和睦同居啊，是何等的善，何等的美啊。这里说到的看啊，你要知道非常的宝贵，因为这篇后面讲到，就是他说这好比那上好的油，我们都知道就是指的圣膏油啊，也就是包罗万有的纳维啊。然后呢，又好比黑门的甘露，甘露就是表征恩典。事实上，这个膏油还有甘露，其实它是一个东西，并不是2个东西，但是它是从2个角度、2个方向来讲这件事啊。那无论如何，这里就给你看见有一个东西是最高的供应，最高的供应。这个最高的供应是什么？就是这个圣膏油，就是这里说的上好的油。最高的供应是什么？就是这里说的黑门的甘露。听不清楚？我再说，它实在是一个东西。
简单说就是纳，就是神的生命，对不对？但是他从两个角度来讲这件事啊。好，那我先回过头来讲第一节，我说看弟兄和睦同居是何等的善，何等的美。也就是说，弟兄姊妹，你要知道，当我们真正在这里这样丰厚的来具体的经历这个最高的供应，也就是神的恩典，神圣的这个纳灵供应的时候，它是可以看见的。这是很特别的事。我们认为恩典是抽象，神圣的生命是抽象，看不见的。但是它被我们经历之后，它是可以看得见的。我今天特别把这个经节找出来，就是《行传》11章23节，这个外邦的众召会，被兴起来之后，这个消息传回耶路撒冷，他们就打发一个使徒叫巴拿巴，他去走访这些众召。然后呢，很特别，那里就写说，这个巴拿巴到了外邦众召会，看见神的恩典，就甚欢喜。开始什么事情？我们觉得恩典很抽象，想说恩典这件事怎么看？但弟兄姊妹，你要知道，恩典经过你的享受和经历之后，它会从你的身上让人看见。比方说，我举例，巴拿巴也到外邦众召会，结果呢，问他们相信没？都相信；受浸没？都受浸。但是相信受浸之后，这些人我跟你讲，拜偶像都照样拜偶像，懂吗？这胡乱来的照样胡乱来，那就看不见恩典。你要知道，整个地中海当时拜偶像风气很盛。今天我们在台湾，我跟你讲，信徒人会去拜偶像，你真多接触一点，发现都有，对不对？这个有的信说他照样去拜偶像，对不对呢？好，那我的意思就是，假如巴拿巴他去走访传道，懂吗？一走访传道，第一个看见这些人受尽了，不是抱过来一大堆人吗？哎呀，这个哪里就受尽多的，哪里受尽，他就走访，就到那这，看见没有人来聚会，一个人都没有，这他们逐日聚会，结果只有传福音人在那里，受尽了20个，一个都没来。我问你，那他看得见恩典？看不见恩典。对。怎么都没来聚会？哎呀，这个无心那个信了以后就反悔了，还有一个信了以后被家里捆住了，不敢来了，还有一个信了，那你这就叫看不见恩典。那或者这些人都来聚会，都来聚会，这个人的身上还带个佛珠，那个人身上还带个贴了个符咒。你说会这样吗？怎么不会？我看就是你，懂了吗？再不然那个人那个穿的衣着还是非常世俗非常世俗，非常不得体，对不对嘛？非常不合适的地方。再一个人这我就不要讲。然后再来有的人迟到，有的人早退，有的人坐在聚会放空，对不对？放空懂不懂？懂不懂？那我问你，爸能不能说看别人？怎么都没回应？我们果然都没看到这个，所以讲完以后都少了，马上就不懂什么叫看别人。但是他来聚会，看看各个圣徒，对不对？各个圣徒都是来聚会，而且热烈的爱主，是热烈的爱主，对不对？还有那个穿着，那个仪容，那个谈吐，那个发表，都让人觉得跟外邦人不一样，而且个个都在那里做见证，都在那里诉说他们怎么经历主的恩典。这就叫做看见恩典，对不对啊？好，所以这边他就讲说，看弟兄和睦同居，对不对？做弟兄已经是很难。你要知道，在教会中主会里面，我们最蒙恩结识就是我们能大家一起做弟兄。你说做弟兄有什么事情？做弟兄不简单吗？不简单。在许多神的儿女之中，直到今天仍然没有办法避免所谓的圣徒阶级的。你知道，在英文里面，牧师这个字的意思就是可敬、可尊敬，所以被人叫牧师是蛮开心的。这个好几个牧师刘牧师，叫这么小声，刘牧师，然后还要讲久仰，都有说。这个还有另外一个。李牧师，然后还有让我们马上谦虚的，哪里，你看这个，对不对？弟兄们，但是感觉在我们主的恢复，我们从弟兄会开始，
他们就把所有这些所谓的不是圣经里的所谓的真神都改。阿门。大卫是第一个，他第一个他是这个受过训练专业的这个神职务，第二个他是有爵位的，你知道吗？在英国就是说一个人有爵位是不得了，英国女王直接颁的爵位，就表示他无论在国教之中或者在当时的社会，他都是非常有地位的。等到有一天他遇见当时的主角，就是弟兄，他觉得太干净了，这个地方没有任何的掺杂，完全照圣经。我想他毫不犹豫把所有在国教里的地位，还有在国家里那个爵位退还给我，干干净净来和这班不起眼的弟兄同做弟兄。你绝对不要小看这个事。我们今天非常顺口、非常自然的称弟兄、称姊妹，这不是一件小事。不是我在这里称，感谢主，子正弟兄，对不对？我在这里称，忘了叫刚强弟兄，真的刚强弟兄，对不对？我在这里称莱恩弟兄，对不对？弟兄妹，你要知道，能这样称弟兄，不是一件小事。有的时候啊，我们还不一定觉得这宝贵。希伯来书呢也说，我们的主在那里称我们为弟兄，都不以为耻。我有时候读这个话很有感觉啊。今天有一个肥粉在这里，我觉得有些话我都说，就是考虑到底要讲到什么地步。真的，大部分为了你的艺术而这样。你要知道，做弟兄的人不一定都像个弟兄，懂吗？他不一定像个样。那我问你，就拿主证嘛，对吧？我们熟嘛，就是牺牲一下。你认为你得救这个真像个主的弟兄吗？完全这么得胜，完全这么属天，完全这么，赶快说，当然没有，你哀嚎也没用。还有一个太老实，你应该反击一下。但是刘弟兄，你比我更资深，我能不能先问你一下呢？你就反将为君。我是牧师，我看你啊，这还没得拯救。我跟你讲，我曾经在一个美国某一个教会服侍，有一个弟兄回去之后，他刚被主复兴，他之前稍微也等于就是混混，他们在帮他们大复兴起来，非常热心，非常爱主，他很热心。那这个很乐意跟我陪他去看望他去什么，那个我都没有问题。但是那个江湖味不在，那个江湖味说话什么，但是因为在教会里，在聚会上，他有这个收敛。那有一天我跟他去到省医院，我们有一个省医院，去医院里看望那个还有弟兄还是我忘了，反正病人还是忘记了。走，走出去。我们这一起走嘛，到医院去看。他走了一半，他不知道什么，走了一半就看到他以前那些混朋友。是吧？就这叫他，哎，某某人，他不知道怎么搞，刚刚跟我在一起还非常正常，忽然看到那些江湖斗打，他忽然之间身都不对劲了，动作也不对了，调子也不对，表情也不对，跟他们打起招呼来，以前完全是江湖斗打，我看他怎么回事，我就已经很糟了，我说有点想跟他分个真受了，更受不了就是他这热心我的孩子。跟我旁边，我现在在教会里，好棒啊！你要不要跟我来教会啊？来吧！我天哪！我那时候真想跟他闭眼一点，直接跟了。在那一刻，我真正觉得主啊，你不以称我们为弟兄为耻，是何等的简单！我至少跟你做见证，至少那一天，我以跟这个弟兄站在一起。我真是为耻，我真痛苦，我真后悔那天跟他在那个时间点，在那个地点跟他写，怎么就好死不死遇到这班，然后他还跟别人传福音，我在教会，这是我们的教，我忘了有没有介绍，我的介绍更丢脸了，这是我们的弟兄这个服饰，你不是很丢脸吗？你不觉得丢脸吗？对不对？那如果那天我跟李兰在一起，那我就很光彩嘛，对不对？跟那个人模人样的，这是神宇照那天给我的一个评价，他说我现在感谢主人模人样，意思就是我以前不人模人样。弟兄们，对不对？光是这个弟兄，懂吗？我们能彼此称弟兄，没有阶级，没有地位。
没有种族，没有任何身份的问题。我告诉你，就是在今天，我们常去美国都知道，到今天你到美国，在基督教里面，白人教会就是白人教会，黑人教会就是黑人教会。没有办法，你白人教会黑人进不去，白人也不愿意进到黑人教会。美国是一个自称为所谓世界大熔炉，包容各种民族。但是感谢在主会我们真实真实连所谓的国族的仇恨啊什么恩怨都没有，李弟兄自己做了见证，对不对？他在那个时代最恨的就是日本。我们不懂，我们没有我们只有读历史，所以没有那种切肤之痛，对吧？我爸爸我就听到我就懂，我爸爸就在那个时代过，他一辈子我后来知道不吃日本料理，恨到这个地步。连日本人他不吃，因为和民族仇恨。那我是很爱吃。他重点在这里不简单，李弟兄那里讲说，感谢主，但是当因着基督的救赎，因着主的爱，他说他看到日本的圣，看到日本的人，他能跟他们拥抱在一起。弟兄姊妹，我再说，光这个弟兄，哎，这是不得了的一个关系。今天在地上有太多的团体冒充弟兄，我们在服兵役的时候不是也称弟兄吗？那都是这样假的嘛。那消防队不是也称弟兄吗？消防队义消都是弟兄啊。那连黑道也是啊，他们我在旁边都是叫弟兄，他们叫兄弟。我有一次我们以前也是在小孩聚会里面，有一个姊妹得救了，她先生还没得救，但是她先生是警察。他坐到我们中间一个聚会啊，一面来讲他很开心，因为我们聚会真的很甜美心；一面看他真的很不自在，你知道，就坐立难安。最后我们也请他，你讲讲今天跟我们聚会啊，你什么感受啊？跟你们聚会啊，真的好甜美，好享受。唯一一个我真不习惯，我是警察，我听到你们彼此喊弟兄啊，下面意思就是我真想去拿手铐。你懂了？我的意思就是，今天然后他就说是喊兄弟，但我就跟他讲，不是，我们不是喊兄弟，我们是喊弟兄。他稍微释怀一点，对不对？我告诉你，我再说，连今天地上为着所谓我们要团结一点，我们要向心一点，我们要凝聚一下，也要在那里滥用彼此，滥用每天都没有用，因为它不连于生命，它没有一个真正生命的连结嘛，对不对啊？感谢主，今天你要知道，我们在里面有生命的连结。借着谁出了什么重价买来的呢？乃是借着我们的主出了保险的重价，然后把他的生命留给我们，这不是一件小事。大家弟兄姊妹，我们彼此跟旁边人亲近，姊妹也是弟兄，姊妹也是弟兄。我再说，每一次当你在能够称一个人为弟兄，能够称一个人为姊妹的时候，你有没有满了感激哦？满了感激，对不对嘛？哇，谢谢，对不对？还有每一次当你称一个人为弟兄，称一个人为姊妹的时候，相对的，我们里面也需要更多的备养练习，对不对嘛？有的时候是不简单，但我们都要想说，对不对？你称我们为弟兄都不以为耻，对不对？我们更何况我们和弟兄姊妹在一起，对不对？我们没有理由，我们没有任何理由能够说这个我们之间还有什么这个不一样。好，重点在这里，弟兄生是一回事，一起聚会是一回事，一起办活动这些都不严重，对不对？甚至一起努力为一件事我们需要来打拼。这都可以，不难。这里最厉害的是弟兄同居。这里不行。你们大学时代住弟兄姊妹之家，就懂我的。对不对？了得见闻，标准我们中间黄埔军校出身，4年大学住弟兄之家，对不对？姊妹有的，你离远你不也是吗？4年的姊妹好，对不对？6年了，哇！那你已经变成仙了，对不对？因为上
像你们全天的是吧？对，应该都不简单。我看真正住在一起，真的，当然你们现在也有军中不用之家嘛，但是感谢主，没有天天住，是一周住一次，对不对？哦，这天天住，有的是天天啊，有的周。弟兄姊妹，弟兄住在一起，那就有挑战更大，而住在一起还能和睦的英文就有义啊，这义嘛，在义里面这不简单。和睦还是一个蛮中国文化性就让你领会和睦啊，这种大很这个，其实我里面已经怒的了，哇，很想把你，但是看到你，感谢主。还没有结婚的温柔姊妹都被自己骗吗？所以所有姊妹没有结婚，你都觉得我是全世界了，全天下我一定是一个最温柔的姊妹了。直到有一天结婚，你才知道你多温柔。在生了孩子之后，对吧？我们和睦还容易让人觉得只是一个人性的礼貌，对不对？哎，感谢主，我好想念你哦。感谢主，你最近好吗？没有，因为他就是讲这个东西。他说在一的，我们有一种的一，那个一，我再说，这个一啊，他厉害的，我这边有写了，那我看一下，这个一不是要求说的，第二，第一不是要求，第二个不是征服说的，第三更不是排他所以呢，我讲这个三个，第一，你看这个地方谁不讲一呢？对不对？谁变成执政党都要求在一个啊，我们要团结，我们要团结，这很可笑，对不对？反正当权执政都要求别人他，对不对？好，谁都要求，但是弟兄姊妹，这个一不可能，要求不，要求也要，不可能是要求。在军中我们都可以要求一，对不对？一个动作，一个命令，一个动作，不要说外面连内衣裤都要换成一样，对不对？那是一的不能在一。但是我要告诉你，站在这里啊，每一个人脑子想的都是，我还剩几个男人。还有哪边可以退，所以这没有用啊！那种外面的要求不是主手要求，哎，对吧？他不可能要求。第二也不是征服，懂不懂？可以征服你征服这个教育动物，这些都不是啊。第三呢，他更不是排他。